就是两个厉害的，一个就是刚刚我打死这个 boss， 另外一个就是那个什么最后一个 boss， 就是这两个最厉害。这个家伙就是他的 AOE， 只要你避过他的 AOE， 跟他射出来那个什么像一个光的弓箭一样，你基本上你就不会死掉。然后加上你要一直 revive， 刚才用那个 touch of life 用了三次，如果没有 touch of life 我早就嗝屁了。然后一直用那个 light bomb 跟那个 jaunt 还有那个 storm shield 这四个一起用就很难死。但是你跟那些 PVP 的时候，你跟那些人比 gear 的时候，你还是没办法比，还是很难比。这个不是最后一个吧？这个不是，最后是你忘了，最后是一个在一个房子里面，一个圆屋顶很大的一个房子里面。哦。然后呢，它有很多好像小的怪物会出来追你，我也记不大清楚。哦，现在有概念了。那我打死。
其实这个当景很短，这边只要进去那个房子里面就结束了。哎，佳琪，你人呢 ？On the rock。太远了。所以这个也是 AL 要躲 AL 是不是？这个它会追着你，最主要是它有很多小的那个，它会放很多小的那个怪物，对不对？你要注意那些小的怪物。哎呀，我身上都没有 buff。
抓我呢？他好可怜的他，两条火打到 Hero 的身上 ，Hero 一下 life 就掉一半，刚才。我再帮他 heal。小心！I want this. Oh, good. 我拿到了。好像不好了。48。中看不中意。啊？后面有这帮屁啊！跑掉了，我的家伙。结束了。